还说党内不要互打，要先打洪秀柱。这一趴郝龙斌算是回答的非常激烈，针对洪秀柱的行为做了一个定性。到大陆站上阅兵台就是舔共，直接洪秀柱。这话没几个主流政治人物敢说。中华民国在2028如果不政党轮替，重新回到9·2共识框架，可能会被毁灭。我觉得丽文姐她讲出这个苦涩答案，也是有几分滋味在心头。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请问各位，9月30号，对岸外交部发表文件说，1945年的中华民国已被中华人民共和国所取代，1949年后不复存在，已被联合国定位为中国的台湾省。相对的，你认为国民党应该如何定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法律性质？在目前的两岸关系里，国民党如何面对反共的过去历史？你若访问大陆，你要如何在习近平面前论述两岸的相互定位？你担不担心会被扣上舔共的帽子？请问依你的认知，不舔共的界限在哪里？跨过什么界限就算是舔共？中美关系也是影响两岸关系的重要因素。作为党主席，你会接受美国以台制中和阻碍中国崛起的要求到什么程度？假如你也像韩国被要求预付3500亿美元投资款给美国，或像赖清德要把 GDP 的5%用于国防经费，这种状况算不算是向美国下跪的跪美？你认为跪美的界限在哪里？不跪美的界限在哪里？作为党主席，你如何因应这样子的变局？第一个真的不好理解啊，我稍微解释一下，2758号决议文里面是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权利，并且驱逐蒋介石及其代表在非法占据的联合国位置。来，我们把2758号决议文调出来给你看，你就知道。来，你看它的基于问题就这样：2758号决议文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的合法权利，回顾联合国宪章的原则，考虑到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合法权利对维护联合国宪章和联合国组织宪章所必须从事的事业都是不可少的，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的代表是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安全理事会5个常任理事国之一，决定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一切权利，承认他的政府的代表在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并且立即把蒋介石的代表从他在联合国组织及其所属一切机构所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驱逐出去。1971年10月25号第1967次全体会议。我告诉大家第一个你要先懂2758决议文，你要不懂2758决议文，你当场被问垮。这个在台湾叫做排我纳匪案，把我们给排出去，拥抱接纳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叫排我纳匪案。稍微有点年纪的应该有读过这个案子啊，在台湾怎么应对跟在大陆怎么应对是完全两件事，台湾都没有教大陆怎么应对。虽然2758决议是1971年10月25号决议的，照正常来说，中华民国政府代表中国这个政权是从1912年中华民国正式成立，然后清帝退位之后，他作为中国在世界上的主权代表。再来呢，1945年联国正式成立之后，所以从1945到1971这段时间理论上是这样。可是排我纳匪案对中华民国在联合国里面的代表权它是极其限制的。什么意思？它是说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在联合国的合法权利，驱除蒋介石代表，也就是把蒋介石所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驱逐出去。1949年到1971年，虽然中华民国政府在行使联合国的中国代表权，但我说你是非法行使，所以我现在恢复，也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从法理上1949年10月1号就是中国政府的唯一代表。2758号之前有2个案子被否掉，一个叫做一中一台代表案，一个叫2个中国代表案，都在草案阶段就被否掉了，所以没有成案。所以这个2758号杀伤力很大，它完全杜绝了一中一台2个中国2个案子全部在2758号被否了。所以大家了解吗？为什么当时老蒋他们的应激反应最后赶快退出联合国？因为一旦2758号判下来，中华民国在全世界联合国的体系下，它的法理已经完全终结。这也是为什么过去在国民党主政的时候，老蒋为了解释他这件事情，我说为什么我要退出？因为汉贼不两立，我是汉，你是贼，你是反贼。我一直讲汉贼不两立是国民党创造最大的谎言，所以我一直讲说，面对2758号，国民党在骗大家说，你看共产党在干
盖，因为事实上从1949到1971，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就不在联合国里面，所以共产党在盖。民进党是正片，他借着汉贼不两立，然后每天说，你看，就是你退出联合国，所以害台湾落成这个样子，台湾会失去主权，都是你国民党害的。刚刚提到了中共外交部所做的发言，我之前在辩论中也曾经提过，这一切难道不是因为民进党高层不负责任的台湾地位未定论所惹出来的祸吗？当民进党毫不顾后果、不负责任的高唱台湾地位未定论的时候，就会刺激中共在法理上面完全的压缩中华民国存在的空间。这也是为什么把台湾的未来交在赖清德的手里，让我们觉得非常的不安。这其实正好彰显了9·2共识高度的智慧，创造性的模糊，让两岸可以从过去长久的冷战时期的对立、干戈相见，化为玉帛，可以开始交流对话来往。这个创造性的模糊回到9·2共识非常的重要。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没有时间了，时间不站在我们这一边，我们必须在28年一定要政党轮替，否则中华民国可能会面对完全的被毁灭，面对存亡生死交关的考验。这话没几个主流政治人物敢说。中华民国在2028如果不政党轮替，重新回到9·2共识框架，可能会被毁灭。时间不多啦，我是不是跟大家一直讲，我是蛮急切的，说真的，做两岸交流很认真很用力。我这次去厦门跟上海是我先定了才去找资源。老实讲如果全部自费所费不支我们当然是当地在地是有一些合作的部分，那都是后续去找。我很着急，我之前打了非常多电话，这个叔叔应该知道，绝大多数人都是在两岸分治上的一个时代出生的嘛。那在这个点上面呢，这是个苦涩的答案，多少台湾人愿意来面对呢？我觉得丽文姐这边她讲出这个苦涩的答案，她心里也是有几分滋味在心头吧。刚刚讲到，那对美国的态度呢？我公开表示过很多次，美国对中华民国的情谊，过去的相挺，在2次世界大战，在战后的重建，我们永远不会忘记。但不能够把台湾当作是提款机，更不能够把台湾当作是马前卒，或者是帮美国牺牲的炮灰。今天中国国民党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在这个风雨飘摇、诡谲、危险的时刻，我们必须把中华民国的话语权、主导权拿在手上。我们必须两岸直接的面对、沟通交流，化解可能的冲突，化解可能的危机。其实那个迫切感，当你开始做两岸交流的时候，你会更感受更深。因为我们去了这么多地方，老实讲，你可以感受到大陆老百姓对自己生活的自信，然后还有整个国家到处在建设，很多地方到处你就看到他在盖东西，然后就一直在往上走这样子。面对美国呢，不能卑躬屈膝啦，我想这是蔡正元要听到的态度啦。但是他并没有把舔共的界限桂美界限是什么给讲出来，就是2023年马英九去访问中国大陆，当时的独派教授说，马英九如果喊出中华民国，他就去接机。就马英九只喊出中华民国，他喊了好几次。当然最后这位独派教授并没有去接机。这个历史的谎例就是来回答蔡教授的问题。两岸之间当然千丝万缕，但是我们要能够守住中华民国的尊严跟底线，这就是我觉得两岸之间交往的一个重要密码。事实上我们常在讲9·2共识是两岸交往的地基，原因很简单，9·2共识其实隐含着一个很特别的默契，就是主权互不承认，但是治权互不否认。虽然对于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的主权，双方并不承认彼此，但是呢，也不会直接的来去冲突。这就是9·2共识今天创造性模糊它的价值之所在。这里讲的还是依照中华民国宪法9·2共识去走了，但是就是比较没有新意啦，就是马英九框架嘛。政府的时候，美国我是在总统府工作，美国也一再要求国防预算要提到3% GDP， 但是为什么马英九马政府国民党政府能够坚持一个合理的国防支出，同时还可以跟美国展开非常友好的交往？包括民进党怎么争取都争取不到的美签，我们也争取到了。包括我们参与国际组织，不只是中国大陆支持，包括美国也支持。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最大的关键是什么？最大的关键是到底我们有没有一个足够的不卑不亢的态度来面对美国跟大陆两强，有智慧的找出自处之道。但这边没有提到确切的方法、例子跟方法，这个他需要再做一点这个讨论跟加强。台湾不管是跟大陆或者跟美国打交道，一定都是要在基于对等尊严的前提之下。刚才蔡教授特别提了说，这个叫做中美对等说啦，跟民进党有点像中美对等说。什么样叫做贵美？那为什么大陆在9月30号文件中间发出这么激烈的反应？主要就是民进党复合 AIT 台湾地位未定这个就是舔美最近赖清德在国庆演说中间讲得很好听，全域防空，甚至建立台湾铁穹买武器。你知道铁穹要花多少钱吗？我们有那样的经费，我们来做全域防空，甚至铁穹计划吗？这也是贵美买这些武器一定没有用所以我们的国防不应该依赖别人，我们应该是我一再强调和平稳定的两岸关系是最好的国防。而过去亲美不贵美，和中不舔共，这是我一再强调。我们过去为什么有很好的对话基础？9·2共识一中各表，而且在对话过程中间，我们不只有了国际的空间，我们的国防预算也是有限度的，只是做好必要的备战而已所以我一再强调，避战比备战重要。另外，我们不止和中，我们也不能舔共。什么叫做舔共？到大陆站上他的阅兵台就是舔共到大陆站上他的阅兵台就是舔共，哇，直接洪秀柱吗？所以这一趴郝龙斌算是回答的非常激烈他的激烈主要是在于说他针对洪秀柱的行为做了一个定性这么的狠的吗？哇，这个把洪秀柱抬出来做舔共代表的意思，哇，这个还说党内不要互打，要先打洪秀柱。这个问题我大概已经形成了最少上100万字，这边就是50万字的论统合。现在在中国的土地上其实是有2个政权，一个叫做中华民国政权，一个叫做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在1971年以前，中华民国政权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可是在
1971年以后，联合国认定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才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各位，这是一个国际的事实。那两岸应该怎么走呢？两岸就在相互尊重的情况下，我们透过一个和平的协议，让两岸承诺不分裂整个中国，但是还是保留各自的宪政秩序主体。这就是我提出的第二个和的一个阶段。然后我再走向一个融合或者统合的一个阶段。最后我们再来讨论两岸统一的方式。这就是一个非常完整的整个一个体系。我相信北京完全了解我的这一套主张，对于未来两岸的发展是有正面意义的。那第三个，您提到的，在中国大陆的发展过程中，台湾要不要配合美国？我讲得很清楚，两岸或许有矛盾，但是台湾绝对不作为西方强权进攻大陆的前沿基地。大陆的前沿攻击基地，这一点绝对会直接引发两岸战争。这一点张老师讲的是非常非常的好的。